晚上好呀，今天我们来做一个酱油荷包蛋，做法特别简单，裹满酱汁的荷包蛋，酸甜微辣，焦香十足，拌饭真的无敌了。准备6个鸡蛋，切点小葱，2个小米辣椒切碎，大蒜也切碎备用。接下来再来调一个酱汁，酱汁的比例我都打在屏幕上面了，你们看一下。不粘锅中放入适量的食用油，加热到8成热，然后开中火，打入鸡蛋。油温一定要热一点，这样煎出来的鸡蛋才会更酥。等到一面煎金黄以后再翻面，煎到2面金黄，表皮变得脆脆的，盛出来备用。锅中放入一点点油，放入蒜末炒出香味，放入刚刚煎好的荷包蛋，淋入酱汁，煮至粘稠，撒上葱花辣椒。最后再撒一点芝麻增香，就可以出锅啦。这样做的荷包蛋真的特别下饭，喜欢的话可以试试看哦。